Hello，大家好，欢迎又回到这个频道哈。因为今天的话，朋友送了一只虎标给我，因为我觉得它造型蛮特别的啦哈。因为这只的造型蛮特别的，尤其它的中度中度的部分一般来说的话，中度不会做成这样子的情况它的浮力听说是3.75公克了，但是我是觉得它做的这个造型觉得蛮特别的哈。因为它的造型蛮特别的，所以我是觉得可以试看看。他说它蛮抗水性的，因为它可能做成这个弧度的话，做抗水性蛮好的但是我觉得并非是如此啊但是我们还是明天试看看双鱼们在钓一些青鱼口的部分它轻嘴耶，那鱼种所以它的浮标头你看它的浮标头的话也像钓了无锅鱼一样，有没有？是10节的或8节的我没什么，它10节或8节，上面的话做明显的那个主峰的有没有？做主峰的部分所以明天我们来试看看钓一些比较轻鱼口，像那个臭肚啦、乌鱼啦、豆仔啦这种比较轻鱼口的，看看它的钓空会如何。那我们明天试看看，但记得这个不是业配这不是业配OK， 那我们明天就去试看看咯Let's go。臭肚一只。今天的话用那个大陆的浮标，大陆的浮标来试钓看看，一样用我们天虾而已OK， 来呀，什么东西呢？它水深很深现在刚好可能在满潮吧，还没有正满，所以在水深很深，所以大概快1只竿子。浮标这是大陆浮标试看看的。我原本是今天想要试浮标的，但是我觉得好像会摇的感觉。我看到浮标很明显不是很那种不短了容易挂的这种干干无聊中了，它头应该很大，这叫啥？这啥？什么鱼？这应该是沙爹吧？是不是？沙蛤。它在叫，你看。然后不叫了。他在说什么？真的耶！对呀。会叫的鱼叫什么鱼？会叫的鱼叫做蓝鱼。招掉呀！每次都爱叫那一个嘛，对不对？对。是因为太长的关系才会打结吗？是布线的关系。布线。它有两格啊。它的破水一直放很久了，所以大部分都这样。有吗？除煞。给它吃光了。这很多人都说其实像这种地方的话，我建议还是用尼龙线会比较好。用尼龙线用尼龙线，布线还是有点太粘杆子。有那个时常钓电管也那个薄膜都脱掉了。薄膜脱掉之后就很容易粘杆的。会比你在那边钓更多。会吗？因为它这整根插下去了。有没有看到？终于。假的，跟你人在睡觉，你要马上关起来。假的。哎呀，我眼睛业障重。没有重，因为它咬口很轻我就说它咬口很轻，但是你会看到整根插下去啊。其实再一次的话，我们再把浮标再拉伸，因为可能它咬口太轻了，你再拉更自然一点的吸入，然后咬入的话会更。
河口的话，基本上这种小的都很多，哇，这种小的都很超级多。所以等一下还是继续这样的情况，我们再拉伸一点，让它咬口更顺利的咬下去。哦，但是不能触底，触底，就不知道下面情况怎么样，因为触底的掉底啊。太掉底了。但是有时候也有人讲法，你就 OK 爱掉底盖哦。哦。 2,000 years later. 嗯，有哈。中鱼吗？我操头啊！什么东西？啥鱼呀？什么鱼？好像跟刚刚那个会叫的一样，对不对？对啊，但是比较大了一点。它比较大了啦对。哦，你手当掉呀！我看不到那鱼。啾啾！哎呦，真的嘞！对啊，在叫。它在叫了哦。这这细只买啦吼，系啊，细细只，无到20公分以上。系啊。明年啦。啊好啊。明年见啦哈。系啊。太注意。那没无聊啊。我这乐色我，这乐色我，太丑了。人家已经倡导垃圾不落地了，你还在讲这个？你最差劲，你最差劲，2个、3个。有吗？哇，它那个射下去的很明显，对，很明显哈，但是没有鱼。但是都没有鱼啊。对呀、那没办法，就是这样子啊。钓鱼就是这样子啊，就一直跟他斗智。哦，跟它搏斗。对啊，跟他斗智啊，嗯，都要想一些无为不为啊。有的，想你是一只鱼。我是一只鱼。我是一只鱼。快点，你是一只鱼。因为这里用太轻也没办法用，因为小鱼太多。对呀、哦，中了又，来了有没有？中鱼。什么鱼？哪种鱼呀、这下面鱼啊？哦，蛙米呀。因为其实我也不知道是什么鱼。它又在叫了。它又在叫了。对呀、真多。哎，这里不是说臭豆比较多吗？为什么都是对啊这个啊？看人家影片好像都是差多比较多，但是我们钓的都是你告诉你蛙米呀，蛙米，蛙米，蛙米啊！我的叉叉叉，我的叉豆腐叉豆干叉，来，给你钓，来，我讲我等下去求收这边啦。叫收济啊，袂啊，你免叫收济，安尼就使钓啊。对啊，天天虾就会使啊。
我抖一下，我抖来了。哇，小心！哦！来，OK。有中吗？我只听到咻。真的，也许是大雨哦。对啊。我来看有渔获。哎呦，大哥，您去台要钓鱼呀？敢钓？钓吧？还好呀。钓无呢，拢钓细只的，臭多啊。对啊。恁钓几套仔啊？该钓几个？该使甲恁看一下哈。叫我看一下吧。哦，这是什么鱼啊？这什么鱼？沙梭了。沙梭很厉害吗？哦，鲍鱼。哦。哎，这鲍鱼没有动吗？没啊，背要加掉啊。你有加掉呀？哇，那鱼货量好多哦。恁定定拢来安尼钓哈？定定拢安尼钓啊？开水啊！哦，开水较有味啊！好，一样垃圾不落地啦哦。坚持你的目标，垃圾不落地，搞 QQ 的哈。那你最后有什么感想？在这边钓的感想啊？你无甲我讲你要买一粒无？你无甲我讲你要买迄哦？买一只保真爱啊！对啊。对啊，你这给你，我这样给你啊，我觉得不错啊。可是我觉得真的要那个蛮冒险的。蛮冒险的呀。对啊。不会啊。凉游泳。无怕无风，你就出航啊。哦，快乐的出航对吧？对啊，你搁在唱歌嘞。要出去也是去唱一条歌。对啊，更快乐的出航啊。嗯。其实这边的话，其实这样掉下来的感觉就是说，它这边的话算小鱼蛮多的。嗯。杂鱼的鱼讯蛮多的，所以最好的话就是用加某天虾嘞。嗯。哦，那要放得上的话，或许会比较好一点。嗯。啊，这边水深的，虽然水门的水深还蛮深的，说真的。蛮深的。对啊，但是好像也没有看到人家中大鱼。哎呀，都是小鱼而已。对啊。所以我还是建议说，在这边的话，臭度算蛮多的了，我觉得臭度算蛮多的，因为它的咬放是这样，可以用到1钱的湖标就好了。因为我的这一只刚刚试验过这一只，刚试验过的这一只湖标的话，其实它的试水性还算不错，但是就是用起来感觉就是那怎么讲？可能我买的太大了，这个大概在2钱左右，不像网络所写的这什么1钱的3.7公克而已，它感觉好像要到2钱以上。因为我这样咬心咬到一大堆了，那种咬心已经咬成这样一大堆了。哈，有没有？对，这1钱半吧，应该有1钱半吧，哦。到这个1钱嘛，它这个应该是半钱的，有1钱半，所以才能到我们的这类数。啊，所以在咬放的话，我就觉得它的话有点太重，尤其在钓那个臭度啊，哦，臭度的话最好都用在1钱左右。1钱以下，不要超过1钱，因为它咬得很
洗，它只要这样子有没有？这样一摇就要打了，这样一摇就要打了。它跟乌鱼一样，不是一摇就打。啊，所以要一直拉杆。啊，除了这它饼多啊，它饼多内用啊。对啊，一样啦哦。喜欢我的影片也是一样，在我的